10月5日 NBA 24-25 赛季季前赛即将开打，10月23日常规赛正式揭幕，而詹姆斯目前已经开始恢复训练备战新赛季。他和浓眉公开了自己的训练过程，要知道8月11日他们两个才刚刚结束了奥运会，仅仅过了一个多月，行将40岁的老将詹姆斯再次踏上了自己的征途。什么叫做职业？什么叫做热爱？什么叫做不断挑战自我？詹姆斯为大家做了最好的形容，而这也是为什么他能成为当世最佳的原因。反观某些角色球员，他们混得一天不如一天，底薪付底薪，真不是没有原因的。我说的不是别人，湖人队克里斯伍德出列，这个毫无竞争心的损种，休赛期他不做手术抓紧时间恢复，反而在赛季即将开始的时候忽然宣布手术。就这种态度，他离淡出联盟彻底没人要就不远了。要知道你只是个底薪球员，你不是什么超巨，机会对你来说稍纵即逝，如果不付出200%的努力，你很快将会没饭吃。并不是每个人都是保罗乔治这种顶级诈骗犯，靠着坑蒙拐骗骗了5亿，你伍德有这个能力吗？你都吃低保了，心里还没点数，你对得起湖人给你的机会吗？所以成功真不是偶然的。看看詹姆斯的职业态度吧，他的天赋确实举世无双，可是他的努力更加是凌驾于所有人之上。下个赛季将是他的第22个赛季，他也成为了历史上继卡特之后第二个征战22赛季的球员，而且逆天的是他依然还是联盟前5的超巨。上个赛季的詹姆斯，他依然能够场均25.7分，外加7.3板、8.3助攻、1.3抢断。而历史上其他所有的球员，生涯第21个赛季无不沦为角色球员。哪怕是历史上有名的那些常青树，如 NBA 历史出场榜第一人帕里什，第21个赛季场均仅仅3.7分，卡特7.4分，诺维茨基7.3分，唯有詹姆斯依然可以上9天揽月下地面打狗。每一年都把黑子打得嗷嗷直叫。遥想当年那些说他靠身体打球30岁以后就不行的人，如今他已经40岁了，把看衰他的人的脸都打成了8届物能天蓬元帅，可是依然有数不清的人朝着他殷殷狂吠。可能这就是强者的宿命吧，鸿鹄注定被燕雀所嘲笑，但是永远也不会瞅燕雀一眼，他们只顾扶摇直上九重天。